有的树退休了，有的没有。小蜜蜂一样没有退休，依然努力工作。没错，我们的生活就是工作，工作就是生活，没有上下班的观念。养蜂的人家只好跟我们一样，过着没有上下班的生活。这个蜜蜂这个工作是安尼哦，每一日每一个节气，算讲安尼，拢按节气来来，什么时阵食什么花，就是讲安尼循环式的安尼吼。花嘛无要等你啊，你若要休困，你就等于卖收啊。一年365天，你啊讲爱做就是爱做，甲咱普通一般在工厂食头路是无共款。山上的时间不是看时钟哦，是要看花什么时候开。有一种花，秋天来吃的时候刚刚好，它的小花开了好多好多，我们超爱的哦。你们叫它盐肤木。这个盐肤木的开的时阵是这条中秋的前后，这里伊的花期是无长啦，花期是到10-20天、20-外天安尼吼。啊，伊咧蜜蜂真爱食这个盐肤木，就是讲伊的花营养啊，骨真芳啊，对于蜜蜂的成长嘛，足好个啊，所以讲伊特别爱采。这个盐肤木的小花啊，跟上次吃的大花咸丰草不一样哦。它虽然长得很烂漫，可是却不是从外国来的，它可是你们这里的土产花哦。我是一只小蜜蜂，一个小小的我，心里最想要的就只是最好吃的花，不管它是台湾花还是外国花。箱子也像是宿舍跟工厂，其实哦，说起来我也算是一个意大利的小外劳，虽然意大利到底长什么样子我已经想不起来了。